体育消息来看到世界十二强棒球比赛，台湾队的投手张毅参加中华秀团病院替伊举办的签名会。因为秀团病院的运动医学中心长期甲几啊个运动经纪公司来合作，替选手的健康把关。其中哦，佫嘛包括张毅，因此秀团病院除了替伊举办签名会以外，嘛来递赠新台币21万的奖励金予张毅，感谢伊对台湾队的贡献。中华棒球队投手张毅来到中华秀团病院参加病院唯一办的签名会，病院嘛致敬奖励金肯定张毅。由于秀团病院运动医学中心长期甲运动经纪公司合作，照顾职业选手的健康，张毅嘛是其中一个。那这一次十二强，其实我也有跟经纪公司到日本去支援他这样子，所以在那个第七局他自己请缨要去打上去的时候，我跟经纪公司也很紧张。你的手背会不会有问题？那所以在医疗端，在预防医学，其实我们也是非常的关心这件事情。那今天他会来，也是因为我们有这样子的默契，所以呢体系也有就是针对他在两次的十二强21局无失分，给他这样子的一个奖金。由于张毅跟真侪杰出的运动选手同款，拢曾经得到运动伤害。所以对运动健康是特别重视。对选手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。然后，因为有了这个设备在，才会让我们选手能继续延续他们的棒球生涯。中华棒球队接下来将会争取进入世界棒球经典赛，到时阵真有可能会对到大联盟的日本球星大谷翔平。张毅讲，有机会跟大谷对决是真幸福的代志。这个应该对每位选手都是一个梦想，还有一个期待。因为当然遇到他，他已经是在应该是全世界里面宇宙最强的一个选手，所以能跟他做对决的话，是一个很幸福的一件事。秀团便已强调，为了支持运动选手，甲推广健康管理的理念。创办了运动医学中心，也发展运动处方签。除了运动员以外，也指导民众了解家己的体能，才会使在运动的时阵避免带来运动伤害。大众新闻张世良，中华采访报道。